能不能快速降温？温度呢能不能稳定？超级屏运行的能力怎么样？高温环境下运行，设备老化的程度到底严重吗？一到夏天呢，各种评测机构就会放出下测的成绩，手机、汽车都下测，空调呢要不要多下测呢？空调的下测到底在测试什么呢？今天呢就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前段时间我走遍了欧洲和亚洲的好几个国家和地区，其中呢有非常热的，像香港啊、迪拜当时的温度已经超过了40多度。不过呢，这两个地方的热呢还是不太一样。香港的热就非常的潮湿，属于闷热。而迪拜的热呢，就相对于烘烤，不像在家里可以提前操控 APP 打开空调。有个明显的需求就是要快速的降温，这个感受呢，相信大家都体验过。空调下次的核心任务之一，就是要实现快速降温的功能。小米大家电的同学们，从7月初呢就开始在吐鲁番对米家的空调进行测试，吐鲁番的机表温度到了60到70度，比迪拜还要热。不对，应该是比迪拜还要烤。他们就是要在这种极端的高温真实条件下，连续运转90天，而且是昼夜不停的90天，来测试空调能力的上限。核心测试的内容呢，也是用户最关心的几个问题，像能不能快速降温，温度呢能不能稳定，超级屏运行的能力怎么样，也就是能不能省电。高温环境下运行，设备老化的程度到底严重吗？卢总，你家空调这次高温测试的结果如何呀？抱歉，其实这次呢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们的测试呢7月初开始，9月底呢才能结束。不过呢，我非常有信心，米家空调的配置、质量，无论是硬件还是软件，都能够完成这次高温的严苛测试。测试结果出来之后呢，会第一时间和大家公布。